你，我爸买的大豆吧。啊，冻点豆，你再往回走。好了，哎啊，这大点块儿哈。对呀、啊，这冻豆腐块必须得大。这是多少钱一块？3块钱，冻豆腐块必须得大。哎，这就妥、啊。能整下？嗯。技术，哎，你看。嗯。这个就这么多啊，妥。整啥？整点豆馅馒头，你不愿吃豆馅馒头吗？对，我愿吃。发的好啊。整点豆馅。豆包，这是发起来了是吧？发起来了，那让我给揉一遍呗。都啥发的？高酵母。我妈昨天又吃的挺饱啊，今天吃个馒头。那还老吃肉了。我爸会包吗？我爸没包过，没包过小呗。这玩意儿包白面豆包还不会包，还包嗯，那是我那老太太都不用包太大了。就跟馒头差不多是吧、嗯？小点行吗？馒头得小点。嗯，小馒头发的挺好啊。那老好了。比馒头小点。那太小了。啊？那赶上饺子。妈呀！小吗？这个酒馆，这是我妈惯用的伎俩。啊，这就完事儿了。啊，那比这个大点的。行，反正你乐吃豆馅还是乐皮皮厚，乐吃皮薄的。乐吃皮薄的呗。那你吃皮薄的，你就得小点的。这一发也这么大。对，这个面发的好，它长得大。你说了算，我们是亲能干的。对你说吗？管了多少年不能做主。我说这么大差不多就烧了大了。你昨天不做大主吗？我做啥主？做主做不了主，最后呢？还得听人家的，哎呀，肉不够吃，肉不够吃。你让它都均匀，别差下去太大了，恰巧都让它均匀着。均匀不了。那能不均匀的？那你卖东西那事不麻烦了吗？这你个个就捏咕捏咕就行。这玩意啥不包的呢？嗯。这一捏咕就成型。整的更好，最简单的玩意了，还这最简单，你看这不就这么玩？大点的，放大呀，这么团了才能像团了馒头似的，你看。我说这才能圆呀。啊，馒头就这么团了呀？那馒头不得这么团了？中间这出个窝吗？你看这小豆馅，这小豆馅是谁整的？这么小，再高一点。我给部队那团了馒头，一天都一早能团了100多斤。嗯，标准的。嗯，这三个都得一趟，这么稠你得骑，这么稠都得骑。哎呦我的妈，这个话也对了吧？啊，那这出力了，摆着那摆板正的，那你啥玩意？嗯，这啥？那你离了歪斜那能行吗？啊，我妈是这么整。那你妈那怎么整都行，你妈那只要给它包严实了就行呗，这玩意没什么。我妈是这么整。我这团了馒头性质是。那我爸这个对，其实我这不对。人家那最害，人家是人家是祖传，这是处长整的，你是啊？我这对也不对，起码说不对。那啥，人家是祖传的，那么烦人呢？给家碎嘴了似的，谁道那那话不知道哪来那么多？不是我这个叨叨叨叨叨，你嘴不闲的。到这里头歇一会儿。最后俩，醒一会儿。嗯，到这里醒一会儿。冻石上了吗？嗯，差不多。哎呀，这有冻石上的哈。嗯，看看，期待。看看这大，你这多大？哎，这家这么大呢？那可不。捏一个吗？哎呀，
这大豆馅。哎，真要。你看这回大的吧，齐亮光的。你再包太大的就不行了。一会儿再搞个盘子。两盘。嗯。好了。两盘。不能往手上砍。这啥？这是黄啊。这是黄，就这个。你大哥他们就吃这个。啊。我昨天家就做饭就进这个，包点毛葱。我爸今天早起就去买豆腐去，六点半呢。啊。这是冻豆腐。这不化最好，不是，不是化了，化了不行，化了不好吃，这冻死了还、哎、这个十三香，来点盐，不包酱油白搭了，好了，开炖，后边是扇贝，上面是扇贝。高不下，高不下，再高一个，走来，来点小葱。对，冻豆腐就有这个马蜂窝。对，这个没太冻实啊。嗯，明天就好，下回。嗯，好嘞，吃不着。这一大碗。正正好好。那都鬼晒一个，鬼都吃不着，那都。完了。啊，总监，哎，这个土豆跟面的。嗨哈喽，我是胖妞，俺们今天俩菜，今天整个双数。哎呀，你别一卡，给你牙卡下来，牙那颗都掉了，可麻烦了。你咋能摆出你那豁牙？我还豁牙呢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爹，你那豁牙不像我呀。嗨哈喽，我是胖妞。那个今天俩菜，豆包蒸的就是白面豆包，放的是那天整的饭豆馅儿啊。我爸祈祷买的冻豆腐，炸豆腐冻，没咋太冻实诚，完了之后也行，反正等下回吃就冻实诚了。嗯，这个是那个啥，小扇贝就是开饭，尝尝冻豆腐。嗯，我吃一个大豆包，冻豆腐挺好吃，趁热吃行。这冻豆腐水了，哎。嗯，酱是冻是水的，有豆腐味。嗯，我爸今天早晨去，那六点半去的，说是，完了之后紧着就往回走，就不能跑来，要不然跑太多水就不好了。给超市直接给小市给那个早市直接就奔那家去了，装完马上往回走，哪也没走。东西走你不也坐车吗？坐车没有，没有每回有时候溜达一圈啊，走一圈逛嘛，就能逛。这个冻豆腐这么冻这个吧，你吃这冻豆腐里边都带丝儿的，就一个丝儿一个，要走水那种的，你吃了就不好了。走水那干吧。你走水那吃了以后就硬。这冻豆腐就是干脆做出来。就冻上，那就最好了。那你除非跟冻豆腐住邻居。咱老家那人专有卖成板冻的。人他冻现成的呢。对，一把子一把子呀。那好，就那事儿的。原来过年时候冻豆腐的都最忙。嗯。干豆腐、大豆腐，那都是。嗯。最忙人是不是？那家家都得存，农村的那存大豆腐、干豆腐，嚯，家家都存加工，嗯，加工，人口多的都一板一板买，嗯，你像我二叔他家年年买两板，两板有时候都不，冬天这没事这是常态，嗯，搞点肉，你往我爸那里搞吗？我还自个整呗，我还给他搞呢，嗯。嗯，人那个个能整，这海鲜挺好，嫩着。刚手拿吃，你不手拿的吗？
海鲜可嫩了。那你这个熟的不这么的都不方便哈。这招儿整挺好。嗯，完这个时候喝酒，你这工具不从手。哎妈，那工具还你还挂账啊？您这真是，工具他还挂账，工具不松手。等我吃，我吃一阵儿，你再吃呗。他吃累了，歇着给你吃。哎妈，你吃啥东西都一阵一阵的。不是，你我不要，我这嘎有，我就说那个意思。不是你不要，怕你抢。这我抢，还得来豆包子。我也来豆包子。我先吃海鲜。海鲜这玩意你不能剩，你知道吗？那是好肉，还让你搅去了。哪是好肉？才刚搅的，一搅就好肉，又发光又焦的。哪是好肉？这黑的你吃啊，这个。我吃自助餐有时候还吃这玩意儿，我挺愿意吃这玩意儿，不愿意吃那个那个。不愿意吃花蛤。嗯，那我说今儿买这玩意儿，那玩意儿咬不动。买这玩意儿，这还乐店去。你发货买的？嗯。你这真赶上总监签字了，一天啊。你说你就是看看有个小海鲜啥的，你去买一样去。嗯，买点那就行啊。我妈发话了，我爸是跑腿的。嗯，就乐店就去。你吃四个了吗？没舍得吃，豆包啊，嗯，反正是四个吧。吃几个不知道吧？你吃几个呀？我5-6个似的，没敢吃太多。粥的了，就这些了。嗯，我今天啤酒不喝了吗？今天长点脸。行。行。嗯。你爸呢？你看你今天的点子高吗？啊。没有小的了。没有啥大的不更好吗？大的你能喝了吗？你倒一杯吧。我不都说不喝了吗？你倒一杯呗，他喝不了。你来一杯啊。行，我不要。少来一口吗？不要不要不要。你又给他太少来一口，一点点。嗯。来整口啊。嗯。我这多，我得大点口。你大点口吧，你这就两杯。这点豆腐都给磕了。你妈还划了这土豆渣。你还吃不吃豆包啊？你吃豆包，豆包怎么不吃呢？连吃带喝啥不耽误？不是粘的，它也是粘，这面食粘牙护牙。我妈包这豆包还行，不糊牙，不糊嘴。面长得就好，你看这面有汁液。分。我可不分了，分这一块的。分我爸，分你，我来小块，我爸。那不然我去。我再来一块。那土豆子啥？土豆你要不吗？不要，不要，吃饱了。我可不要，那可吃好饿都饱。吃4-5个，这玩意还得几个5-6个啥事儿？我爸吃俩。嗯，我这喝酒吃了一盘海鲜。哎，慢点喝。这正好热了。哎呀，咱们家这个吃东西这个都事儿。俺们家吃饭这个东西是能屈能伸，你要是多点我也能吃了，哎，你要是少点吧，我也能吃饱，就这么回事儿。人不说多有多吃，少有少吃。嗯，咱家可真是。那多就多吃点，少就少吃点。那谁家不是的？那吃没了，他还能先坐下，不都是就拉倒？不是，有的人家你坐多了，他吃不了啊。啊，那是不是？那咱家不是。给你一半，不要不要不要，那还不要啥？嗯，不要。这你要不要了？不要。这是你们吧。不要。我不要，我吃这姜最好的。要这菜里捞这姜，吃完以后多长头发。不
我爸头发厚。长那些呢？嗯。六十来岁，你看我妈的头发是烫的，嗯，要不然她也她里头，你看这嘎头顶心这嘎子，有时候也那啥，一片一片的，就是白的，白的就是剪的。我爸的头发厚密实，那他没烫。喝的吧，干杯呀！干杯，干杯，嗯，够了，干杯，那家干杯，干杯。得会喝点啤酒，这凉快似的，要是汗着就慢掉。一天荤一天素，这家伙，今天俩菜剩四个豆包哈，还有一盘子呢，那一锅留着明天腾腾吃，挺好吃。还有高豆沙馅的，这个馅儿挺好吃，俺们愿意吃这个馅儿。那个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非常感谢，明天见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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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放刺花呢，回来他也不能不觉得放啥刺花呢。啊，快走吧，快看看去。哎呀，跑啥呀？这还找人呢。没了。